穿连身闪亮洋装，在大陆温州开唱，却碰上大雨搅局。直接淋着雨走在延伸舞台上，尽管全身都湿透，也不减兴致。看见粉丝支持，就另也有感而发，觉得与歌迷间是段美好的恋爱关系，也让气氛越来越热烈。而同一天，他也冒雨演出。邓紫棋佛山开唱第三场碰上暴雨，她还随性把雨伞一扔，人瞬间湿透。几乎整场都在雨中演出，这情况周杰伦粉丝也很有感。下雨天让你看一下，这么多人啊、哦！这句周杰伦演唱会那一场歌迷买最贵的票淋最大的雨，火速登上微博热搜榜。这次在杭州开演，天公不作美，也不见艺人退场，场内场外集体大合唱，偶像粉丝双向奔赴，共度难忘夜晚。 TVBS 的新闻林玉珍、洪婷泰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